如果你经常用矿泉水洗脸，你可能会注意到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皮肤会长痘痘。自来水也会引起皮肤问题，因为它并不总是干净或没有杂质。我找到了完美的解决方案，用了1个月后，我印象深刻。答案：淋浴喷头过滤器。即使你的水看起来很干净，这个过滤器也会把它提升到一个新的水平。我用的过滤器有5层过滤层，淋浴喷头2层，身体3层。它可以去除金属、铁锈和其他杂质。仅4天后，我发现过滤器里积聚了污垢。3周后，它明显变脏了，证明它有效。当过滤器太脏时，你可以简单的更换它。我最喜欢的是水的感觉是多么的顺滑。淋浴喷头有 0.3 毫米的小孔，可以产生温和、持续的水流。有了这个，你可以不用矿泉水洗脸了，因为过滤后的水同样干净、温和。这个简单的改变